刚好塞车时间了哈，那借这个民生东路的科技服务大楼哈，录制一下哈。那今天立法院里面大概就是针对央行还有财政哈，还有一些行政法院哈，还有一些政客们的提案删减预算增删减预算，原住民的议题哈，还有中央研究院，还有国防军购哈，有一些政客们的意见了哈，等一下再逐一的说。那有感到了正大公器针对这个台美之间电动车相关的事宜了哈，因为我现在的英文能力可能单字跟听力上还要恢复了哈，所以简单的把商务代表的商务官员的照片拍一下就好了哈。永续力比较重要哈，坚定啊，知道方向比较重要哈。就赶来民生东很久没来了哦。虽然每天都经过哈，只要这个社区民生社区的社区管理员工作坚持有在做，就会经过。也才想到了高虹安的案件当时发生，我的想啊，你还没有当政治人物的时候，我就已经来这边好几次，那时候正是非常的热络了哈，也是一个科技资讯慢慢的准备要起飞但是今天听完之后才发现说还不能起飞那也才知道说这些属于高学历分子企业体有心窃取研发或公部门的资源沦为洗钱贪婪就是今天的柯文哲案跟高虹安一并一体了哈。那因为今天来到这边，真的就看到了日本风格这做事就是他们 AI 要评检，我觉得讲得非常好媒体新闻一直炒作 AI 一直炒作安不安全 ，AI 会不会智障 ，AI 会不会杀人所以呢，今天他讲得非常棒就是要验证之后，才让我想到美国好像就少了这一步因为它充分的自由，所以有人滥用的自由里面就做了很多的坏事也许选举的结果就是一个印证，尤其你像美国法律博士学位都大家就取笑嘛现在的法律博士学位是个笑话因为没有验证到底能力行不行尤其在国会殿堂里面就知道了那大概今天的重点大概就是会从这个军购里面有提到了这个怎么编以及买哪些，这部分可能要考虑到就还有这个中共红三代已经联姻台湾的旧国民党的支持者，也是政治势力的宜兰罗东家族的人这已经是属于一个国防领域里面内外渗透必须要考量的战略。所以我刚才稍微看了一下国防部长所说的，针对范围里面缩小能够及时的集战力也是很重要，比较务实啦因为过去在戒严时代会产生了很多的问题，除了是中国国民党的控制，他们的自导自演就是属于偏中共的人制造事件，所以从来不破案为什么不破案这也是问题，会不会是他们本身国共之间的问题那中央研究院里面的部分，因为我也跑过了所以欧美所比较少去，但是属于社会所跟法律所是最常去的，还有一些人文。那时候马英九执政的时候，有一些来的中国官员来交流都是好事。如果沦为了渗透过洗钱，我们就不欢迎了好像月底也要来的中国学生了来只要不要涉及到台湾的民主、法治、人权、自由的生活模式的侵犯我们都不会说什么。一旦有所图又用了那一说卑劣的手段，进而想要颠覆台湾的政权那就是国安城市咯那当然在于中研院的学术最高的殿堂里面跑过了啦学者们的心态研究出来的效能，实务上能不能运用，这大概就是国会议员里面他们为什么要删减预算的原因因为我跑过来讲，老实讲真的是看个人为人处事是不是在混的，还是真正做事就留给参与有去过中研院活动的人去说是否不编或是它的效能实质如何，也让不是只我一个记者在跑，其他人也让他们说看看即使然后再来就是说休息一下，喉咙有点不舒服